来都来了，一起钓个鱼呗。那个钓费我出呗。行。那你这收费？我好像我忘了，我那个手机没充电，这钓费没法收。没充电是吧？我关告。这充电是肯定是没问题的嘛，但是今天忘了那个鱼竿忘记带了，你钓不成。没事，我也就带了几根吧，你随便挑。这肯定是没问题。哎，我刚刚看到那个，你说的那个是什么东西啊？你给我看一下。你坐上去，你看一下，什么东西？就那个地方，对，哎，真的是留都留不住你这个。这个路上开车慢点啊，这个下次请你好吧，下次一定啊，慢点开车。从来没见过如此厚颜无耻之人。你说谁呢？我说他呢？那他今天不钓了？钓了，你看这个地方，这大叔这么远，我看你这么泼半天泼不出去，要不我教教你。哎，大叔啊，哎，你好啊，你这个还会玩水地轮啊？我看你这也抛不出去啊。刚刚学水地轮，我觉得很难泡的。哦，很难泡，这我教你，我跟你说，这个新手玩水地轮啊，我跟你说，来，我教你一个，告诉你一个秘诀啊。这首先呢，玩水地轮啊，我告诉你啊，这个姿势呢它得帅，这个腰呢要有劲儿。我给你示范一个看看啊。哎，还是我自己的，我看你这样说的一套。别着急，我跟你说，他是专业的，你放心。对，你放心，像我不专业的，是吧？而且还有你这个轮子，我跟你说，你不能调那么紧，你知道吧？你调太紧了，它出不了线。你看，示范一个给你看看。大叔，我告诉你，我今天都点线都点了半天了，你这一抛又给我炸线了。不是大叔，我其实我就是想告诉你，这个新手的玩水地轮的第一堂课，他就是要告诉你怎么解线。不是。其实我刚刚就是想真的教他解线的。对，你说的对。哎，凤姐，要不你再帮他去解一下？他就我滚了，我带你去的地方，保证你啊一竿上鱼。不可能，就这个船还有我不知道的地方啊！你但凡能一竿中鱼，说好了，今天中到的1人1半，平分。好，可以的啊。那我今天给你没问题。展示，走，带你去。凤姐，你这空手套白狼玩的溜啊！哎呀，你跟好我就行了。我今天不把它整上来，帮你抽水。哎，漂亮，是吧？看到没有？是不是？这不简简单单的？哎，当心我这个，对吧？这不就来了吗？哎，是不是？是。我都说了，我自己干下去必定上鱼。哎，要不我来取？来，哎，我告诉你怎么摘这个鱼钩，知道吧？你看这个不是有个牵头钩吗？它这样子，它有倒刺的，鱼取不出来，给它7、8掌呢。倒刺就取出来了，来，看到没有 ？OK， 你看这个里面。像这个里面呢，它这个鱼就比较多。我们要钓鱼啊，就是要钓这种别人钓不到的地方，知道不？来，试一竿看看啊！虽然说这个姿势有点难，这个慢慢的走过来，就尽量不要让它下沉。上了，就要钓别人钓不到的地方。哎，我就说嘛，哎，当心，哎，别激动，哎，这不就来了吗？哎呀！这不是我，不怪我啊，这是你弄掉的啊！不怪我。再来一竿啊，就要钓别人钓不到的地方，甩在里面。哎呀，来了，是吧？哎呀，逮你不是轻轻松松，来，你让我一下，我来飞，来，走你，是吧？这不就简单了吗？我跟你说，你抓鱼，哎，你不能盲拍，哎，可以。就掉了。放哪去了？拉吧，拉断也没关系。拉断了。没事，走，去换一个啊，去再继续。我跟你说啊，像今天这个地方啊，咱们啊，我跟你说钓个50斤肯定是没问题的，也拿个30斤回家。好，辛苦，来。谢谢。哎呀。我是说你最近有点不对劲了啊，一天到晚往鱼塘这边跑，是不是？不，我说我们不认识。你不认识。他不认识他，你鱼竿给他用啊。我真不认识。对啊，我们真不认识。我管你们认不认识，给我回去。再说，我们也赶紧跑吧。凤姐，等我，你鱼不要了鱼。哎呀，鱼这个时候还要鱼，你敢要啊？哎，凤姐，等等我。看你很久了，你往哪儿跑呢？我没跑啊，我在看人钓鱼呢，我在看。你看归看，你还捣乱别人钓鱼，你让我以后怎么做生意啊？我没捣乱了，我这看别人，我就指点一下，这不是中途出现了一点小意外吗？那不行。来吧，我跟你说啊，哎呀，
他捣乱，我跟你说，别人管的是他，又不是你，对不啦？人家钓的越少，你不是赚的越多吗？咦，好像也有道理哦。哎，对呀，对吧我跟你说，你不仅不能阻止他，你还得给他安排个职务。行。好，从今天开始你就是我们钓场专业聘请的指导员。以后你来全部负责，这个好，那欢迎你常来。这多不好意思啊。那那你去吧。那我去知道。哎，稍微，话筒给你。这吃不起。喂，我是本钓场聘请的专业指导员啊，这个有什么钓鱼方面不懂的，可以随时来问我。帅哥，你有什么钓鱼方面不懂的问题吗？啊，你说不好意思啊，我本钓场不允许毛鱼啊！我跟你说，看到之后扣款50啊！我跟你说，这个不算的，我们钓场这个地方它是不允许的，你这个算是毛的。尾巴以上都是正统。我跟你说，我今天可是钓场指导员，我跟你说，你这样子我要被扣工资，你这不行，这鱼要放掉，这不行的，这不行的，不能钓。哎，不能这么钓的，哎，不能这么钓的，哎。阿姨你好，阿姨您在这边钓鱼吗？我在这里玩，你看他没钓鱼啊？啊，我今天刚第一天上岗，那个能看到没有？那个钓场指导员。那你等会儿，阿姨你要自己愿意跟我说好吧？我叫他们给你毛一条，不，我叫他们给你钓一条。啊好，阿姨您当心啊，这个地方这个水滑的啊，您坐好了啊。啊，没事是吧？啊，没事有问题找我，你要不行我给你拿个救生圈不？好，谢谢。哎，谢谢美女。我不客气，阿姨，那您坐好啊。那个美女你好，我是这个钓场指导员。您有什么钓鱼方面不懂的问题吗？我钩子是不是太小了？咱这个是路亚钓场，就还是提倡路亚钓法，好吧？这个装备不太行，来，两个人给他换一下那个牵头钩。大哥，我们这是路亚钓法，你怎么拿个浮球在那里搞什么？搞太阳雨，这下面是挂的火饵吗？空钩的。哇，这钓场可以啊，空钩还能上鱼啊，不可以用火饵了，火饵扣款罚款100啊！我是那个本钓场聘请的专业指导员。你看我一下，我长得太漂亮了，你不好意思看我吗？害羞啊？那害羞，那你肯定没有女朋友吧？对。那个没有女朋友，你给他介绍一个。我给他介绍一个。哎，对呀。帅哥，您多大了呀？啊，有老婆了是吧？有老婆了。有叫你的鱼吧。不姐啊，我感觉大家都很期待你的指导，是吧？啊，对吧？那我就没我事了，我就我肚子饿了，我去找点东西吃。去吧。哎，再见，凤姐。有什么钓鱼不懂的指导员，欢迎找我啊！我怎么感觉我这钓场指导员怎么干成了服务员的事儿？这个等会儿算老板的，这不算我的啊，这老板请的，老板要我做指导员的，对吧？这生意要得好，你必须拿东西换，是不是？阿姨们，我来了，你看我们这服务好不好？好。哎呀，谢谢，给这个指导员点个赞，你真棒，你真好。那必须的，我跟你说，老板全给我加工资了。美女生，舞太好了。那个要饿了你再跟我说，好吧？我那还有大鸡腿。谢谢。美女，给你鱼，这我们钓场免费提供的。谢谢。来，帅哥，我的指导员可以不？可以，是吧？一定要满分。哎，你怎么又上鱼了？啊？你这是来盘老板的吧？是啊。哎，行，我不懂，反正指导员。那鱼的话分我一点啊。好。免费的。你干啥呢？喂，你拿我饮料到处发，我1天还不够我赚的呢。我不是，老板，你这个服务要得跟上吗？先贴一下500块钱。这我跟你说。等一下。